在今年度南投县世界茶叶博览会小小茶叶师竞赛中，瑞竹国小学子林佩莹、周伟杰、陈于琪、季光荣也双双荣获第二名的好成绩，展现出学校多年推展茶艺课程的好成果。竹山镇农会总干事郑文慧也专程前往学校张贴红榜予以祝贺及鼓励，特别带了我们的一个红榜来跟我们瑞竹国小的一个师生来 给他们祝贺，给他们给予鼓励。那我们也非常感谢我们瑞竹国小的校长与老师们的一个支持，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个幸福农村的一个计划，然后培育我们南投的茶乡小孩能够对于茶艺方面能够更加更深了解，然后从小扎根，然后培养一个文化的一个气息。孩子参加茶博小小茶叶师竞赛有这样的好表现，瑞竹国小校长施俊吉也由衷感谢各界的支持与孩子的努力，才有这般成果。台上十分钟，台下十年功。其实瑞竹国小发展茶艺哈，至今已经十几年的历史。那有赖就是我们，就是像我们茶艺老师，还有社区妈妈，还有学校老师的共同努力。当然，就是最主要学生的努力了。哦，才有这样的一个成果哦。啊，这次出来就是蛮荣幸，能够有那个两组四位小朋友都得到第二，能够有这样子成效。除了就是师生的努力之外，最主要是像我们农会，还有我们相关的家长会相关资源的挹注，才有这样子的一个成效。这样，先运参梦的感谢学校的用心，让孩子学习茶道，认识茶文化，并获得这样的好成绩。期待就有孩子的协力下，将南投所出产的好茶做最大的推广行销。请感谢我们茶道老师以及我们瑞竹国小的校长及师长们都尽非常大的一个心力，也让孩子在泡茶这个领域呢，也得到许多的学习机会，而且也再创这个佳绩，也在恭喜，可喜可贺。希望说，透过孩子的泡茶的这个技术啊，好好的把我们地方的茶产业能够更加的发光发亮，让人家知道说我们南投是一个最棒的一个茶区，尤其在竹山鹿谷的茶不仅是多，而且是好，欢迎大家一起来品尝。议长何胜峰肯定校方的用心办学，带领孩子学习认识茶文化，能有这样的好成绩表现，期待透过孩子的协助下，将在地好茶分享给更多人来认识。记者卢玉凯竹山采访报道。